民主黨議員許智峯連同黃之鋒等到泰國駐港總領事館，抗議泰國政府武力鎮壓示威。許智峯、黃之鋒、岑子傑等下晝到中環的泰國駐港總領事館樓下，聲援泰國人民爭取自由，並抗議泰國政府武力鎮壓示威。警方直派人在旁邊錄影，並且在抗議活動開始之前多次警告他們或者會違反四人限聚令。他們後來分開四人一組，打算上總領事館，但大廈的保安不准他們進入，他們將標語貼在玻璃之後離開。